乌兹别克斯坦 GS2 LLC 2500T 水泥生产线地水泥熟料生产线 PFRM 3841水泥原料立模安装施工中。水泥立模，水泥厂生产线全套设备，球磨机安装详细审查。球磨机是矿山、建材、化工等行业的关键设备，球磨机其安装质量直接影响到球磨机设备的使用寿命、运行效率和安全生产。球磨机的安装步骤一：球磨机安装前的准备工作。一、球磨机技术资料，准备仔细研究球磨机的主图、基础图、主要部件图、使用说明书等，全面了解球磨机设备的结构、性能、重量及安装技术要求。二、球磨机基础检查与验收。一、检查基础质量，混凝土基础必须有足够的强度和养护期，通常要求达到设计强度的70%以上。核对尺寸，根据技术图，严格检查技术的中心线标高地角、螺栓孔的位置和深度是否符合设计要求，这是后续安装精度的基础。三、球磨机设备开箱检查，按装箱清单核对零部件附件备件是否齐全，检查球磨机设备外观有无锈蚀、损伤和变形，检查主要部件，如球磨机中空头、大齿轮和的加工面有无锈蚀和损。四、球磨机工具与人员准备好所需的吊装设备和起重机、爆链检测工具、水平仪、百分表、经纬仪等等专业安装人员。三、球磨机安装步骤，球磨机安装步骤如下：一、基础放线与电铁布置，根据规律布置在基础上，画出主轴承中心线和同体中心线，根据承重和标杆要求布置电铁组，电铁应平稳，接触良好，每组电铁不应超过4块，采用做浆法放置电铁是现代更先进的工艺，能更好地保证安装精度。四、球磨机安装后检查与调试。一、全面检查，检查所有连接螺栓是否紧，润滑系统如润滑油是否完好，并且加入足量。总结球磨机安装步骤如下所述：一、以及固紧固所有磨栓；二、润滑油充足且加入足量；三、检查球磨机各部位无异常现象。水泥厂回转窑，水泥厂立模，水泥厂球磨机安装施工现场。